我骑着自己妈的电瓶车，追着日落，被朋友安利我的苍蝇馆，我走出来，奶茶咖喱像双口酸的伤是我最喜欢。我走到餐馆去点了一份大猪肘饭。哎，老板，多炸撸碎的多炸飞的哈。我总是开心的像个傻瓜，从不肯怕被上带回家。